知夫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子张学甘露，子曰：多闻学语，慎言齐语，则寡尤；多见寡疑，慎行齐语，多见缺代了。则寡匪，言寡尤，行寡肥，路在其中矣。哀公问曰：何为则民乎？孔子对曰：其子错诸王，则民乎？其王错之子，则民不乎？季康子问使民敬忠于劝，日之何？子曰：临之与专则敬，孝慈则忠，举善而教，不能则劝。或谓孔子曰：子奚不为政？子曰：斯隐。孝乎为孝，有于兄弟，斯以有政。是以为政，奚其为政？子曰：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也。大车无女，大车无女，小车无轨，小妻无业，其何以行之哉？子张问：十事可知也？子曰：运其于下履，有损亦可知也。作阴于隐里，所损亦可知也。其或既周者，虽百事可知也。子曰：非其鬼而祭之，献也；见义不为，无勇也。见义不为，无勇也。为政第二。子曰：为政以德，譬如北辰，居其所而众星拱之。子曰：诗300，寓言以蔽之。日曰：诗无邪。子曰：道之以政，齐之以刑，民免而无耻；道之以德，齐之于礼，有耻且格。子曰：吾十有五而志于水，30而立，40而不惑，50而知天命，60而耳顺，70而从心所欲不逾矩。孟懿子问孝，子曰：无为。韩辞欲子告之曰：孟生问孝于我，我对曰：无为。韩子曰：何谓？子曰：生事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，祭之以礼。孟武伯问孝，子曰：父母为其己之忧。子游问孝，子曰：今之孝者，谓之能养。至于犬马，皆能有养不尽，何以别乎？子夏问孝，子曰：色然有事，地处夫妻老，有酒食，先生传，曾是以为孝乎？子曰：吾以肥言终日，不为日语，退而省其师，欲子以发，肥而不与。
子曰：视其所以，观其所由，察其所安。人焉受哉？人焉受哉？子曰：温故而知新，可以为师矣。子曰：君子不器。子贡问君子。子曰：先行其言，而后从之。子曰：君子周而不比，小人比而不周。子曰：学而不思为王，思而不学为则殆。子曰：风乎异端，斯害而哎举。子曰：有为女，知之乎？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。子张谁甘露？子曰：多闻皆语甚言其语，则寡尤；多见语甚言其语，则寡匪。言寡尤，行寡匪，路在其中矣。哀公问曰：何为则民乎？孔子对曰：己直错之亡，则民乎？己忘错之子，则民不乎？季康子问子民：敬忠以劝，如何之？子曰：临之以庄则敬，孝耻则忠，善己而教不能则劝。或曰：孔子曰：子奚不为政？子曰：虽云，孝乎为孝，有以兄弟师夷有政，是亦为政，奚取为政？子曰：君子无信，不知其可也。大车无泥，小鸡车无尾，其何以行之哉？子张问：十四可知也？子曰：因取一下里所损，亦可知也。周因引里所损，亦可知也。或其或既周者，虽百世可知也。子曰：非其鬼而祭之，谄也；见义不为，无勇也。东宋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黑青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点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鞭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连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诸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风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。吾往自恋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阳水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入庆，念起真言归佛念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，手。爱祥齐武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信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冯维房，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回于向于子子女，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恳叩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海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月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慈悲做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祈求风风调雨调雨顺，顺，国国泰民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圣慈昭慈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领任执掌、各位千贤，大家晚安。佛学导读到此，感恩。谢谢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哦，感恩哦，明天领任慈见。悲，哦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哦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哦，前贤们晚安了。哦，右上晚安了，哦，四位晚安，晚安。